大家好，又是我 Crystal。 不知道大家买护肤品的时候最重要看什么呢？价钱、成分、口碑，还是被广告吸引呢？其实坊间有不少的品牌没有用大量洗脑式广告去吸引消费者，只是靠口碑都成功吸纳到不少的粉丝，当中还有不少是荷里活明星。让我立刻为大家介绍一下。首先为大家介绍的是来自美国的品牌 Juice Beauty。品牌将干细胞医学技术和有机果汁结合，产品都含有植物干细胞和丰富的维他命 C。 有机果汁的配方更加比传统护肤品更容易被皮肤吸收。影后 Gwyneth Paltrow 就是品牌的超级 fans， 喜欢到同品牌合作推出有机化妆品和肤丝护肤品牌 Group。之后就为大家介绍来自英国的 Eve Lom。 有留意开美容护肤的你应该对这个品牌不会陌生的了，就算未用过都一定会听过他们的王牌卸妆洁面霜。不过他们这个低调的品牌原来都有一班星级的忠实粉丝，荷里活女星 Kate Hudson、 Jessica Alba 和 Sienna Miller 都一直用着这一只集洁肤、卸妆、去角质、爽肤和保湿五大功效于一身的卸妆洁面霜。好了，介绍完美国和英国的品牌，现在就为大家介绍下来自法国的有机护肤品牌 Absolution。 品牌由内至外都相当之绿色，配方成分得到 EcoCert 有机认证，还采用回收物料制造的真空瓶，就连黑白为主的纸盒包装都用植物性油墨印刷制成，绝对是追求天然有机用家的选择。星级用家就有 Emma Watson 了。化妆师的专业意见很多时都会影响到明星的选择。最新电影《Mamma Mia! Here We Go Again》的首席化妆师 Tina 就用了来自西班牙的品牌 Natura Bosé 帮一班演员在妆前护肤，结果整班演员都对这个品牌赞不绝口。当中担任 Amanda Seyfried 姨妈的女演员谢西加基南就带赞品牌的 Diamond Collection 可以帮她的皮肤即时变得有光泽，肤质就变得更加柔润。最后就为大家介绍一个以发型产品迷倒不少明星的 John Master Organics， 同样是以有机为主打，曾经公开说自己是有机产品 fans 的 Emma Watson 就喜欢品牌的法例。而型男演员 Jack Gyllenhaal 就直情是这个品牌的忠粉，日日常使用的洗头水和护发素都指定要用这个品牌的出品。护肤美发用品的选择真的非常多，除了见惯见熟的大牌子之外，还有很多用好用的小众品牌，大家不妨多些留意一下。今集时间就到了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